在去鱼塘了，把鸡棚装完鸡去鱼塘，明天要宰杀几十只鸡哦。鸡装完了，出发去鱼塘。每天晚上都需要去的。穿过这个村庄，就开始要走山路了。进山路，山路黑漆漆的，又要开始穿过这个茂盛的树林了。这两边的树10来米高，这里面呢更是黑漆漆的。现在到鱼塘了。这边都有蜘蛛网在上面。先看一下这个水面，这水面拍不清楚，反光。现在到那几个角落去看一下，上面那个小船那里那个角落那里去看一下，再到下面看一下。这里面不知道什么动物在叫。声音好大，再在前面就看一下。像那个弯弯里面，一边是去看那些比较浅的地方，现在到下面就看一下。再到这边看一下，这个排水口这个路上有个太阳能灯。这好久都没下雨。这水面上没有雨。不过现在天气一早一晚比较凉快。所以这天气也慢慢的也缺氧的现象也越来越少了，更何况我这鱼塘比较大，水比较深好一点。现在回去了，看了几个浅一点的弯弯里面，那鱼塘看完了，回家。这晚上有时候这山里面的虫子不知道是不是虫子，这叫声好大。没来过山里的人估计还不敢过来呀。我反正是每天都要过来，已经习惯了。现在回家。